大家好，这里是天阳玄机啊，我们来看这个手相的案例啊。首先从这个手型来看，掌面宽厚见棱角啊，偏筋骨质啊。筋骨质人呢，个性坚韧啊，做事呢有毅力，好胜心强。指节、骨节还是稍凸一些，偏木型人呢。木人呢多思善谋啊，加上这个金星丘比较饱满呢，体质佳，是个典型的强木人呢。强木人呢有勇有谋，容易有所成。掌丘来看呢，食指巽宫啊。财位还是比较饱满开阔啊，正财旺，本职工作是不错的。从这条伸长的事业线也可以看得出来，是一个事业心非常强啊，爱打拼的人。只是呢，财位见杂文啊，事业线也见断续啊，正财本职呢有一些动荡起伏。文禄看是典型的川长啊，川长人呢，那么小时候比较叛逆啊，成年之后呢，做事格局开阔啊，敢闯敢干，利于事业和财运。加上这个伸长的事业线冲破天文感情线啊，形成一马平川的格局啊，是非常吉祥的文禄组合。只是生命线初期还是见倒文啊，小时候体质不佳啊，偏弱，出生家庭环境一般啊，青年时期呢也见生命线有一条这个长的横纹干扰啊，再加上这个掌底啊，事业线早早就被影响线刺破，容易有早恋的倾向啊，影响到血液。这是综合横纹啊，同时呢，我们看到这个感情线初期呢也见倒纹啊，也说明这一点。感情的不顺呢，不但影响到学业，也影响到姻缘呐。在二十岁左右呢，见生命线内侧呢，亲密关系线啊，亲密关系线呢有多条横纹干扰啊，情路易坎坷啊，容易遇见烂桃花而犯情伤啊。这个脑线中期的倒纹呢，也提示啊，这个姻缘的不顺呢，会影响到婚姻的稳定啊。而且呢，感情线中期啊出现断开啊，情线断，缘分尽呢，这个婚姻甚至有分离之苦。另外呢，无名指啊是代表姻缘和另外一半啊，此处见痣干扰呢，也说明啊姻缘坎坷比较多。那么中年除了婚姻危机之外，事业也有不顺啊，事业线中期出现短暂的断开啊，中年事业受挫，有一些动荡和起伏，加上这个太阳线呢见斜纹干扰啊，也提示啊职场容易见小人干扰，甚至在这个自己的生意方面呢也是见小人和竞争对手的干扰啊，影响到事业。不过不久之后呢，感情线也恢复啊，感情逐渐的稳定啊，这个加上这个事业线也逐渐的。这个恢复正常的形态啊，这个事业重新进入正轨，脑线的倒纹也消失啊，整个人呢也重新的恢复活力和信心啊，人生运势的这个逐渐的渐入佳境啊。那么整个人生的一些动荡呢，也符合这个船长人大开大合的这种特质啊。